婆婆两个妇人，万一对方不怀好意，可不好应付啊。老道士看出她的惊慌，立刻开口道：“这位娘子莫怕，贫道没有恶意，只是云游路过，觉察此处气息异常，才冒昧进来查看。”秀兰听了，心里稍稍安定，忙问道：“长哪里不对呢？”老道士捋须道：“方才觉得这一片阴气较重，走近了更觉院里寒意逼人，还需仔细瞧瞧，才能确定根源。”老道士转而问秀兰：“你最近夜里做活，是不是总听见若有若无的响动，却辨不清是什么声音？尤其是子时前后，是不是觉得格外冷呢？”秀兰怔了怔，连忙点头，确实近来常听到窸窸窣窣的动静，她还以为是劳累所致。至于子时特别冷，也只当夜寒正常，没往心里去。老道士不再多说，在院中慢慢踱步查看，最后停在了石磨旁。他伸手在磨盘上下摸了摸，脸色凝重起来。